嗨，今天是我们自驾环游中国大陆边境线的第22天，现在我们在茶瓦龙，今天出发前往茶余，继续走丙察察。那么里程大概是在220左右。嗨，我是米小亚，我们到这儿了，这是多少？国道219的66665，6665。本来我想找66666的，结果呢666在茶瓦龙乡里面。应该是找不到了，找了来回跑了3、4遍都没找到。那我们现在已经到了6665这一个里程点了。现在目前的位置呢，就是云南的茶瓦龙乡。继续我们往前走。好，看着前面的这个路标和岔路口就知道，从这个岔路口分岔，一边是去左贡，一边是去茶余。那么我们就走左边丙察察往茶余方向，右边呢就是往甲印往左贡的方向走了。丙察左。现在我们往前走着，从茶瓦龙出来的时候海拔是1900，那再往前走的话呢，就会翻过3座4000多米海拔的垭口，那么温度也会下来。刚刚在茶瓦龙，现在的外温是20度，等会儿上了高山之后，不知道山上垭口会不会有雪？有雪的话呢，温度肯定更低。哇，这石头真的是看着上面都好松的，本来想给一个航拍的，算了，赶紧跑。这个地方危险系数太大了。这石头就相互只是垒在一起而已。对，感觉就是你要是够高，你这石头你可以抽出来一样的。与其坐在别人的副驾，还不如把方向盘握在自己手里。我就喜欢带一个男副驾。在眼前呢，现在海拔是，给大家看一看啊，现在海拔是4070。好啦，我们慢慢的就要接近第一个垭口了。大家有没有感受到我现在在车里面比较颠簸呢？就是我们现在的路况是很多，经常会遇到各种各样的炮弹坑的一个路况。这辆车，我的天哪！妈呀！看一下浪哥是在车上怎么接无人机的，好帅气的！好了，超帅！天哪，看这个热货车，前面的车窗被落石砸的，哇，已经废在这里了，废弃在这里了，吓人啊！这种地方呢，就是，这就完全是看运气，走这条路。耶！我现在在丙察察熊出拉垭口，海拔4600。雪越下越大了，我还以为山下的雪小呢。你看我们从上面下来之后，雪感觉就越来越大了。哇，终
终于到木若村了。我们现在总共出发了，走了104公里。木若村的海拔还是有点高的，多少3770。那如果有高反的话，就不建议在这儿停留了。好了，米小鸭上完厕所回来了，看这个样子很爽。怎么了？不上，上不了，进都进不去，太恶心了，太恶心了。连那个坑外面，那个厕所的门外面全都是。啊，这木若村的这个厕所就不建议大家去了啊，自己带一个帐篷自己解决。太恶心了，比野外还差，我宁愿在野外解决。好了，这里有一个饭店兼小卖部，我们去看一下木若村的一个价格怎么样。有什么吃？有什么吃的呀？你们要吃饭还是住宿？吃饭。吃饭的话只能吃，现在只有面了。哦，只有面。多少钱一碗20。20是什么面啊？什么面？肉丝面、鸡蛋面。肉丝面、鸡蛋面。你吃吗？吃个泡面吧。吃泡面。方便面。哦。也行。什么口味？麻辣可以。可以。方便面多少钱？6块。哎，我真的觉得现在冷冷的天气吃碗泡面好舒服。2里帕了。我们现在又从木若村出发了，那现在是下午的5点40，天空中开始飘着一点小雪了。我们前面呢还要翻过2座4000多米海拔的这样的一个高山垭口。哎呀，估计也得天黑才能到茶屿了。查查最后一个垭口，4706伊秀拉垭口。哦，白茫茫的一片呢。丙察察这条路呢，我们4月份，今年是4月份，去年是9月份都走过。目前感受下来，真的是不同的季节来，完全不同的景色。4月份走呢，就是满山的银装素裹，就是大雪，有甚至小雪纷飞啊，小雪纷飞的这种场景，全是这种雪景为主。那9月份的时候呢，就整个山都基本上没有雪了，都是绿树茵茵、绿树葱葱这样子的一个景象，也是很不错、很雄伟的那种。所以，其实同一个地方在藏区哦，同一个地方的话，不同季节来也都是有不同的美景可以看到的。好了，我们经历了一段这样的路，这肯定是被铲开的，曾经雪崩把这个路给封死了。哇，这个高墙比我的车还要高大半个脑袋呢。形成了一座雪墙。对。好了，我们马上就到了，前面就是茶屿县了。哇，现在是晚上的9点07分。这一次跑的车子出现异响了，大概是在那个右后小窗的下面。